这个礼拜最主要的行情都受到疫情的影响，从上个礼拜五开始到昨天，今天下午还没有看哈，到昨天为止已经超过1000例。那行情受到疫情的影响，对投资人的心理阴影当然会比较大一点。所以你看最高点从4月29号的17709直接跌到15159，总共跌了2550点。你什么时候看到台股在今年一下子不到1个月的时间跌了2500点？那今天比较好一点的时候是今天整个弹上去，弹了388点最高，但是它留下了一个遗憾。各位，一个股市强不强哦？我们看它中值来看，所谓的中值就是它中值要站上去，主力那个我们所谓的主力成本，它才能够越过。好，那你把17709加上15159，两个加起来除以2，叫做16434。那我请问各位，今天虽然最高涨了388点，它的最高点跟中值刚好差3点，所以关键我的看法会在下个礼拜，因为毕竟上个月的月的成交量来到8兆，这个是你过去从来没有看过的，所以5月份的月线理论上会收一根黑 K。那现在已经留下这么长的下影线之后，到底在下个月会不会把它灌下来，然后再收一个月线？理论值几率才算蛮大的。今天如果把那个中值，我们所谓的16434给站上去，那我认为对下个礼拜会比较好一点。今天刚好留3点，很可惜啊。所以现在这个行情，我的预估点下个礼拜大概是先下，然后再上，就是把那个下影线那个部分呢，大概稍微会去测一下，然后再上去。这是我对短时间大盘的看法。我认为外资还是参考就可以，因为他们有时候也是做得很短线，毕竟它还有汇率的风险考量。那现在回到盘面上来讲，外资其实它连续买的时候也是以航运股为基准。现在我们常听到耳熟能详的，已经知道了，叫做缺柜跟缺原料。所以你会发现到航运股三雄每天都涨，像今天的那个长荣、阳明，甚至万海都涨停板。那这3档小白又特别喜欢做当中，那这中间万海的券资比已经高达将近17%，所以它是率先涨停，然后长荣跟阳明才拉到涨停板。所以你要做有量有价的，当然以航运股为基先，但是并不鼓励各位去做当冲。那可以看得出来是资金有从电子股慢慢转移到缺柜或者缺原料的这一块。那各位不要忘记台湾的股市从12682失落了30年之后，今年过了12682，已经多涨了5000点，来到17709。好，那如果从这一次的低点8523涨上来到17709，将近1万点，不可谓不多。所以为什么上个礼拜这样一杀下来，从17709能够杀到15159，一次就杀了2550点。我相信这2550点把很多人都吓昏了。所以未来的操作策略，我认为资金也要顺势做的移转。那股票涨上去之后，所得会增加，所得一增加之后，隐约性的通膨就会出现。所以投资的标的，我认为大概可以稍微把它移转到一些资产股概念的身上。如果它的本业获利也还算不错的，我认为说还不错。像你看今天盘面上跟资产有关系的，不管是泰丰或者是桃园的荣运甚至像台南的那个南纺，相对盘面上来讲还是比它强的。以这个所谓的资产跟本业来搭配的话，我想在疫情还存在的情况之下，操作上至少有量有价会比较顺畅一点。